8月2日，由倪妮、Angelababy、陈晓、朱亚文主演，井柏然友情主演的电影《新娘大作战》在北京举行了一丝到底发布会。倪妮和井柏然出席活动。倪妮和 Angelababy 在电影中是一对好闺蜜，为了争夺5月20日唯一的一场婚礼机会，而想方设法破坏对方的婚礼计划。此外，除了两大女神在戏里斗法连连外，发布会现场也安排了倪妮手撕 baby 的海报，倪妮做出霸道的表情。面前，好，那现在你就可以开撕了。好，伴着这样的特效，有没有人想鼓掌的？好，鼓掌的都是跟我一样爱挑事儿的，我看出来了，谢谢你们。好，可以撕的更猛烈一点啊！好。除了两位女神外，此次井柏然也加盟其中。说到井柏然和倪妮，两人曾在《等风来》中有过合作，此次再度合作也是倍感熟悉。我看了《捉妖记》了，然后我在第一时间就给井宝发微信了，我说演得特别好，然后我从此就粉他了，从此闺蜜转粉。虽说戏外的两人关系也是相当不错，但谈及此次倪妮在片中表现，也让井柏然大为震惊。在现场的时候就被倪妮惊到了，因为她跟我认识那个倪妮完全不一样。对，我觉得她女神的形象全碎。完了，这个女神秒变女神经了。所以我在现场看她演的时候，就不停的在笑场，因为她真的就是这一次突破挺大的。酷六娱乐北京报道。